帅哥。哪里有小帅哥？我也不知道。你说这里是哪里？是吧？语言交换中心。看一下，脸色看起来像韩国人吗？应该是韩国 CEO 的。展现我们的韩文实力。越南文的你好是什么？你找蓝月娇。蓝月娇。我只会桑瓦迪卡。桑瓦迪卡泰文。这里吗？好的。哦。先看一下最近的市场，相当的。这个没有，这个是报名表。华语托福，就是。要不要考一下？华语，也不是考，这是教授级的。精通流利，你觉得？哇，为什么要画一个凝晶？不是呆呆吗？什么东西？这就是人生啊！你可以拿着笔再给他补眉笔啊，给他一个围巾之类的。茶艺中心？哪里有茶艺中心？必须参加，我们必须要参，必须要去。是不是我们要教一下外国人怎么玩麻将？是不是麻将？这个必须要参加，这个很贵。我们看一下在哪里。什么时候？每个礼拜二。哦，在教室哦，在教室哦。可以去。每个礼拜二下午打到哇，打一下午呢。公然通缉。打一整个下午呢，哇，这个真的必须要参加呢。可以可以。大家这个要珍惜好机会。大家赶快去。是，这不用找，这个会找不到牌咖吗？不知道哎。如果你不会玩，我们会教你牌咖。哇，插花吗？你上班就跟插花一样，还要插人？哪有？不可以这样子，不可以。要上下午的呢，上午也有，八点才要上，早八的要上早。早八？早八的人，你愿意帮助新生适应学校的学习生活吗？自从他有那个写真女星，我就决定捐，不要捐血都可以。等等，发音练习。必须学的发音，必须去练完国语发音练习去练麻将，可以，这蛮可爱的啊。我看一下，那惊人的价钱是，两百五还是可以。安いですね。还有这个也蛮可爱的，499。什么啦？看看他们吃的什么？台湾哦，酷皮哦，坎吉鲁库拉斯，什么意思鬼？什么一个月10000？这样吗？不是，这太容易。先包两个。可是这个照片看起来，留学灯，好像真的还好哎。这个好可爱。博爱楼这里是什么楼？不知道。你看一下博爱楼怎么走。哎呦，书读的不多吧？来看一看，三重台北桥这里行不行啊？惊人的价钱12000，这真的蛮惊人的。各位房东啊，不要再扫 QR code。你好，我住附近呢哈，我喜欢干嘛，我又要干嘛，然后我要干嘛？酷酷，哎，等一下，他们抽烟，那是抽的吗？应该是好朋友，想要一起玩之类的。多人，多人混集合吧，多人运动。差点说出来。住台北，我看看，我们还想要朋友，不是想要朋友，想要朋友一起玩啊。然后玩什么呢？料理、运动、旅行、喝茶。我也是。啊，这后面还有被人家遮住，是什么？啊，这是。I'm Oreo。什么 Oreo？ I'm Oreo。啊，你干你贝尔。小熊软糖啊，我是一个台湾人，是老皮跟阿宝，什么事？很气，要不是助理只剩一个，我就打死你。我喜欢艺文化啦，游泳，我想游泳啊，一起练习啊。Oreo 是什么 ？Oreo， Oreo 不是这个吗？你不是 Oreo 吗？可是最近真的是行情比较不好，因为之前都是整个都是天马，你是豆脸红的吗？我是豆脸脸，是同一个人吗？
他对语言非常热情耶，然后差点要学，然后还被不知道被谁给挡住了，被呼吸挡住了。我看一下，奥利尔的撕光了，然后才看。奥利尔的还有啊，奥利尔都没被撕哎、欸。韩国人哎、欸，这个안녕하세요，안녕하세요。这个不会，啊跳过。黑人朋友了哈、哦，黑人朋友，黑人朋友他来法国，哦，现在法国真的很多黑人。他叫汤马士，小火车啦哈、哦，是法国人，要教法文啊、哦，他是教法文毕业的，哦、他在教法文，哦法国真的是很好。好，那只有我们自己的。我们现在就跟那个什么，那些那个乱贴那个什么鬼。什么鬼？就是那个。我觉得我们做的很好看。我们还是教室看教室好。好啊。如果有正面，我们必须要讲，必须要帮助的。俄罗斯朋友在这里。哦。那俄罗斯女生要说什么？一鸡十大。一鸡十大。OK。我们在上课啊。变态不可见，你在我们学校上，人家都学习得很认真。对啊，像在校长群。我觉得是在做报告。嗯，他们是在休息时间吗？不知道，我也看不太出来。不太懂，没有读书的人。我们看一下外国朋友他们都买什么？为什么他只要十一块？为什么？而且他委员咖啡为什么只要27？为什么？是优惠吗？还有是什么悠悠球？对，就是他饮料只要11块，这东西不是15的东西吗？怎么回事？太可怕了！贴完了，现在要去寻找日本人。还不找什么日本人？那你要找、这个、找妹子？拉丁美洲人，欧拉，欧拉是巴西，那什么意思？小姐你好。我跟你讲，我住国外的时候，他们真的会裸体在草皮上面晒太阳。草皮哦。草坪啊，草坪上面不穿衣服，裸体，男男女女，老老少少全都裸体。真的假的？如果贴了都没有人理我们呢，很有可能的哟。我觉得很有可能哦。你头发跟你一样。你说刚刚那女生？对。哪有？一个没有烫头发，一个有。我觉得你真的有一点脸盲。脸盲吗？脸盲。哦，你是说，还脸盲？放心水不要。其实很多淡江的也有这个，文化的也有这个，在汕头附近。是哦，我忘了，就都有这种语言中心，然后都会有，这是最大的，嗯、是最大的一个城市。原来如此。